是很拯救了生命。这些
所以民主，民主的主话来讲，经济好者，是为营养，只有欠巴，该领所用，不好未必好。今天你人品不好，就是叫我妈妈讲，你叫我妈妈，安尼叫做好，只有欠巴。你离你厝的只狗，你只咩啊？你唔是有那用食吗？啊，若安尼的话，你饲一只狗啊，饲一只咩啊？啊，饲一只鸡啊，是啥？该人所用，不好不变哦。啊，若安有什么差别呢？所以民主很高，好，唔是你今日用的食就是好。原因，妈妈，我爱你用作好的食，那免得你一定爱用油腻的话食。最重要就是咱只要心，也可以用作好食，大家食啦。你阿去食，你听着这个，听着这个口声哦，听着这个声，听着这个声音哦，其实有只有办法，感谢你吼。所以好，相好用用亲，用好意思是亲，也可以拿你个公开。我在家。那你先问你爸爸妈妈。不用，不用，不用。当然，我首先问第一，在车。对。啊，你的爸爸妈妈，妈妈你看你是谁？人生来到这个世界，总是一代过一代，一世过一世，那拢是遗传性。好的。原因，那你看对爸爸妈妈的这种孝顺，你当尊敬。当然，那你看你是谁？对他们是好事，所以建议你这个世间会当这样谈，第一叫做消耗，第二叫做用耗。唔过你今日那个小爸爸妈妈，今日你对那边方言不对，你想来多喊。爸爸七十岁，那你可以，那今年多比三年，你比人多比三年，所以讲太夸张。好大声！我实在是足可怜的。我食到七十外岁囡仔吼，已经好肥好啊。那我说你七十外岁囡仔吼，那免包你。开玩笑吼，啊，差不多讲，年纪年爸爸妈妈已经面对世界，啊，那面对世界，那得如果啊，你无代志啊嘛，伊个想想，对不？伊个大，伊个年轻，年轻。咱虽然今日无亲戚，无亲戚，你讲哦，无亲戚呢？那你呢？我还当每只跨年，你当这个跨年哪里跨？我还当亲戚的家是当马中文心的母亲节大餐，但是已经无啦，无机会啊！你讲哦，妈妈今天是母亲节，我每天做水的衫，我妈妈你穿，妈妈你呀。伊嘛无好哩，伊世间物质的物件的贡献无好哩，不用心物件，要摆下，一定要收，先要立德，用这个道德，把以前的贡献来回应我爸爸妈妈，我也发听，这个的心态啊，那这个的流行啊，我也发听，你当广播，你当发听当广播，这个大话，那你可以说。那你好听不？身体发肤受之不过，不敢微笑好意思。有些人呢，压力一毛钱，一天都好几天。原因，那这个身体，都是爸爸妈妈生下来的东西，妈妈用你生下生下来的东西，叫做身体发肤受之不过，不敢。上，那个灰熊，那个死熊，那个就没关系，因为五恶邪转机，祝华帝危机提出保护，五恶转机虽然不敢跟他一起，不敢跟他看，不敢跟他把酒，啊，不敢跟他跟起来，是不是？但是你祝华帝危机，那那是。有诶，人家解释咧，以春秋战国时代，孔圣人讲的是什么话？意思，不是
身体有苦，心情有苦。当然，咱的身体就是咱妈妈的心中的爱。咱听咧，叫做以爱引导。妈妈生活咱这个以爱，但是咱若生着一个不良观念，歹囝，唔听话，反击，受害，吃毒的，安尼叫做爱吗？安尼叫做以行全心。我生一个囝，我会当为一个世间，会当行善事，做到伊个分开，安尼叫做把爱放伫这个世间。但是咱若生着一个囝，唔听话，不乖，还是做做歹代志，互爸爸妈妈来带来操烦。你想，我拄只离离远走，因爸爸妈妈，今日我带一间地租买千几万，也卖了伊，要去。美国拍官司，美国拍官司死活无影响，知影？一笔拍了官司，上少带着30万，上少带着30万嘞。伊把买空房地，别说买面条了，伊拍官司，规个伊个囝是规个拍官司，这叫做以爱相待吗？你个想看嘛？做囝个事情，不是你讲做我爸爸吃，不是你讲做我爸爸吃，你叫做好，不是这个解释。伊来伊。一处会难解释，好心难解释，甚至发到心情不好，不到悲伤，啊，是死啊！艺术的贵贱，以春秋战国时代，伊的时阵叫做相爷，伊在看，伊在下边，你犯罪，你唔得行去接，而且那是性格好阿妈的，你若看见下边卡身体，但老了了后，等一日。一梳做个一领，迄个衫，脚上配落落出来，黄金条，一柜个迄个分装装出来，是安怎？是搞落来，做唔到代志，犯罪，你个心发到了最惨，苦心你的艺术，你爱听爸爸妈妈话，你个生意做唔到代志，去哦，官方来去处罚，爸爸妈妈。把在你的身体放在妈妈的心里，刚起来，刚我见到别用怕妈妈妈爸爸妈妈也不见得爱我，就不见得同意。听你的辛苦，听你妈妈的心里，所以呢，你今天应该听爸爸妈妈的教育，爱做好一个好人，爱做一个好囡仔，爱做一个完整的囡仔，唔通以后犯罪犯错去哦，警方给你拍。遍体鳞伤，那个叫做好的开始。条件艺术，啊，不然一件该说的话，我到天下话能不好？那些逻辑该那么差哈？所以那边跨性别经典，你一定能了解，对中以性别东西的艺术为根，那能带人了解意思。但是后面部分呢，人心天道，将人以我心。一天不够好，谁叫你当晚？一，他是不会的开水。一个人要完整意识，你要完整。你一定要端端正正，入心，这个心不会生偏差。你会生去做，你要跟你端立端正，够用。这个起因很简单，你起因的心理很简单，所以我给生生一件心理。阿别生一件事咯，你有听有意思？会生一件事咧，你生一件事唔是遐简单。所以真正咱过去才过些啥物事，讲若生着，要听话，后面后尾就是啦，有责任。你若听着生着唔听话唔乖咧，咱就是啦，可以有责任，是应该，是不是安尼？对以前我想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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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尊信心，把这个功德来归用给伊的老母，这才是真正母亲的上界份。
唔是讲我今日来请请咧，啊是爸爸，啊唔是我今日买一件衫，我妈妈穿，啊代表要友好，啊是这个描述，这简单的友好，这种简单的物件，这物件的友好，这就是友。啊，无人爱讲啊，啊无妈妈，爱讲我咧时阵，你母亲节，我这囝仔无表示啊，是不是呢？我们来想啊，啊，你对我妈妈心里是无这个意义啊，跟我是友好啊。妈妈想说骗人，你起因为了找你，伊不甲你安怎？伊这动物，伊甲你，伊甲你请一顿名，你卖甲要害。妈妈好骗无？妈妈太简单啦，是不是呢？妈妈就是这样，妈妈就是这样简单，妈妈就是这样好。所以今日咱一定要用心行道。这个幸福要做好代志，绝对袂使做唔了代志。这句话记，那是真正对妈妈上解分离的。嘴爱袂使讲唔对的代志，叫做言言讲得立言讲好。这个两种，一种个耳要讲话，第二种个耳要听话。进一句嘴，人若要讲讲言话爱天下无方便，言话天下爱无方便。言话天下，咱讲伊天下的话，咱就讲唔对的代志，这叫做言谎的。言话天下无一无，你今仔对一个所在无人，对一个人无欢迎你，大家都欢迎你，你这个人叫做伪言，你这个消极，你这个不。所以今天你今日讲的这个作文重点，我想你讲，会晓讲话的人，我请讲。你若好请教，你下你一定好。未晓讲话人，恶煞其心，听无？恶煞，因为伊咧去，咱未晓讲话，讲啊足侪事，你咧记咱个心。我讲的是个有七个，他怎么细节？有评论讲怎样？带咱中央一个人，我讲讲什么啊？去到个时阵啊，多个，你买个嘛？一定钱啊，引擎跳，引擎的引擎啊，一条都替换引擎，因为替换还没有引擎，爱为了给那种引擎，坐起别当中，他别他别吃偌济，大概讲三十几万啦。一条人在讲，在讲教你行的，教你行跳，我未使讲语文，讲我上天面，教你行啦，啊你个跳，听死人啦。我就袂使讲句话，我小明啦，我小明我做副监理，讲句话出来袂使，哪里个？然后对伊阿强，阿怎个哦？你袂使做旁边物件，你袂使吃我老母。阿强他讲是，啊不是啊不是啊，伊是伊老靠靠声，伊唔是吃你老母，对不起对不起。刚回信的阿强呀，你听，一句话讲出来了后，阿是强。啊！我刷电视无，今日咱这个嘴会晓讲话，提前讲的，会晓讲话啦，恶刷电视，不做言，要用小言千言无用，不做粗话，要用别人听无，小言讲是方便啦，这老对话还都无路用，他妈笨死，都无路用，都无电啦，做香蕉啊，就避免会差事。差个天光，即只咕咕咕，伊明天那边即只鸡啊，来爱一声，嗯啊，所以人生的贵，咱得做结婚，咱得做些咕咕鸡，咕咕咕在往做什么家嘛？咱今日得做些有路用的啦，咱往做些无路用的啦，这是咱做人应该做的。咱得别无一点点来靠，靠用啦，靠用咱家境的，家境的。今日会当接受道教的这方面道理来讲，一个叫正能量、正向能量，对咱的家庭、对咱的社会、对咱的国家、对咱每家的各个拢是用，拢总是用。啊，你世间人，伊唔知影听啥，所以今日咱提出话，一定来讲。当你今日这个话讲出来，我爸爸心里想讲，你莫讲，你莫讲。
然后呢，沉默是金，了解没？沉默是金啊，但是第一沉默不讲，那个是金啊，你讲什么呀？科里的创业史，你要听的，道理也无人爱听，道理无人爱听啦，爱听啦，东家长西家短，你结婚安怎？哎，结婚怎么新丈面去了？安怎？新郎安怎？拢专门来听这，这就是八卦。这八卦，咱只听着袂偏，袂偏哦。听到三个半面嘛，无紧。咁是安尼，道理即个在印度古，听袂落去，挂袂入，是甚物啊？咱个心个情无，咱个心个情无够。道理一句达千金，一句你听就达千金。即个粪扫话你听是无对个，毁灭你家己个心个。但是你八卦，你听个粪扫话。有无有无，咱有无变？所以从心里来讲，世间有五种人：第一种叫做无言，第二种叫做俗言，第三种人叫做无助，第四种人叫做闲言，第五种人叫做秀言。无言，当初讲天下本无事，庸人自扰之。哎，那不无事，庸人庸言足要紧，那你敢做庸人？想盖章，也别在那边庸言。第二叫做素人，他肯定叫做素，素容光山的素。第三种人叫做文主，风心明明，如意人光，文主不问，问便于人心。好比也讲，基言之，基言无所论，以威言无所论，这是好听的。过去的呢，有些人偏言，这不简单啊。你甲现你甲十年做伙人，唔是简单哦，都欠了十年哦。你五十年，妈妈伊个生命生伊这个妈的，你想做中，但你做十年，这五十年你敢去算？五十年你敢去算？那安尼听听咧，算起来就十年，那就较好咧。到时咧，十年就较好咧。但你十年咧，必须磨老咧。一楼叫做五年咧，拢免买咧。二楼叫做熟人呢，三楼叫做温存呢，四楼叫做闲人，五楼叫做新人呢。我是比如啦，你讲条意思，因为去到四，因为去到五楼呢，坎坷呢，意思讲，你真正要做一个真正新人，你真正爱行，爱修，无修就是袂到。妈妈生活啦，是不是叫做孝顺？是不是叫做感恩？唔是还要加叫做感恩？唔是要亲切的感恩，唔是这个道理。利用生命生命，你这个肉体要甲用作无言，但你也不是死人，但你不是不住，但你不是闲人，但你不是死人。当然，真正回馈妈妈的上大礼物，就是把你修好的。后来最后，哎，这个是什么人的后生？是死人的后人。马正将听信，阿马正将处处的行善事。那安尼，我你爸爸想盖个后面。那所以，咱们吼，什么人好生哦？我什么警察连官？我什么连法院？我什么人叫做老的？如果今天你，那我们别人讲那个，那些什么人好生的？那什么人查某囝的？爸爸妈妈为你而蒙羞，爸爸妈妈为你而蒙羞。你个要往后讲，你个要往后的亲老爷母。有无？你讲分配哪一部？有无？有。安全部部落员，伊就讲，伊这款唔是咱用物质来做产业，所以人家希望你无亲切，你这种俗性的物质来给人用，爱真正，爱那个，爱是那铁质真正，他们无亲可能，这个上加多的，那是妈妈生活人，你是死人。唔是妈妈生活啦，你一世人会当来做啦。阿弟妈妈用伊个生命甲你保佑，你来当做，这是一个好顶个人品。所以我拄则讲，有言就要讲话，才会用听。第三种人，第三个人，人心修到一个心修掉了，心修掉了，心是天堂那地方的奢侈。修是天堂，那地方很重要。人呐，要做好事嘛，你先修。最先是嘛，叫修。
有一个呢，有一个心，心想了想一个，心较重要，足简单要紧，所以收袂了，收袂着的，所以叫做念心修道。最后一点，叫做念念修道第五之道，德有分的四种，地有分的四种，第一在家有一点，第一社会还有一点，第三商业还有一点，第四做人还有一点，这个是四点。那四点修了以后，咱家庭往往有付出做好无，有享福得享福无，天抽抽你有福无？抽你你讲咩啊？左耳啊，耳塞啊。有合作，阿婆之间有代沟，这叫做家庭的美德，家庭的美德。所以今天家庭美德来修掉，因为这个家庭这个素质，下这个家庭的美德对家庭开始攻击，那今天修掉你这个家庭的话，父不慈，子不孝，父不祖，做不好，又不宽的不忠，丢你。搭西气气强，阿母环境，这个家庭的真不平滑，这个家庭的不平滑，这个家庭会顺利会平滑。所以心里难过，第一就是讲社会的公平，什么叫社会公平？因为社会是哪个维维持这个社会的情节，我是干部，我是警察。提到清清德，这一块好清，这是聪明人，这聪明人比较毛病，清到我输嘛。你只要我想想看背后，那看看一下，所有清的三比你现在的清的人输，越聪明人，我就是不是聪明人哈。越的聪明人是要去好兵，因为我对清刚，提到清德，清德的专，因为在里面提到好兵就是因为清德专一。那卫生有欠的，他配妈妈配卫生纸。你去机场，机场那大机场，而且大家一排一排在坐，伊的卫生纸配的多，伊坐一坐伊也卡的。他坐的热射筒，伊三边热射筒来，伊那配的多，他那个，那个有那个多苦的啦，哦，那个卫生纸包的包的包包的也卡。我话题我开始，我想跟他们小姐你。东西丢掉了，请你捡起来。想想，那光是顾客的毛病啊，说好不难过。这个跟他下回我跟你讲，你有东西，加钱按年我不动，动成如何时间？商业还有多点，三七千啊，那你这个混色油、缩水油，或者搅啊，你生啊，这个不丢我。那我代表三七千啊，三七千啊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三千千干，因为迄个牛奶泡水，啊，因为若无迄个三千千干，咱们干啦啦，迄个不符合。安尼啦，即个对牛奶食品有了解，分清楚。但伊干人买互人食，伊伊来食食买到位，就恁恁心恁恁腰子能恁少恁了，话袂话啊？到迄个时阵，就成个汤，即个汤就无人爱食。哦，他在点心机房，你知影无？有那个温色油，那个缩水油，他连着那边食品油那块捏，他赶紧把它捏，到标识，这个不掉，所以商业它不掉，想要做的做人不掉，做人不掉，这个人变贵，那不掉，这个三星。里面书房都是不用那品级，不用那品级，所以呢，贵以信仰为重。我们，哦，那边那个母亲是母亲的贵人，他母亲是母亲的孝敬，是比较稳定，是比咱书房的人不用的。但你一定要有这些细节和观念，所以我母亲会不会也犯了神经？所以你啊，就你。因为这个母亲节，这个时节。
啊，这个啊，这个《书神笔记》，其实我是不服的，阿妈那是不服的哈，因为那个有感而发，感受的妈妈对待，真正对妈妈一点付出，不是你好吃，不是你好穿，但那个对妈妈的报答，不是，是因为你真正要你的所做功德回向给爸爸妈妈身体健康，伊等于你后代了。感谢父亲恩慈悲，前道鞠躬，昏道鞠躬。嘿嘿嘿，那我们麻烦先到的先到。